地上这几天一直下雨哦，所以地上是湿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是艾德人，艾德人不是一个车评，只是 POV 啦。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欢迎回到POV 跟丁软试驾系列啦。上个影片看了吗 ？Cherry 7 Pro 驾到云顶三角这儿。你们想看过 Around Review 0到100测试的话，请看上一集的影片。这一集的影片就把它给带上云顶跑一跑，看它性能到底是怎么样。2.0 Turbo 256匹马力，390个道，7 Speed DCT， 我对它很有信心啦，因为我觉得很好驾，这辆车不错的，以一个这么大型的 SUV 来说。但是在这个影片还没开始之前呢，还没订阅的朋友们呢，记得按下订阅啦。当我更新影片的时候呢，你们才可以及时收到通知。再来提一下它的轮胎吧，235 50R19寸的 Cooper Tires， 前后都是一样尺寸哦。这辆车前驱车，256匹马力，390个道 ，Turbo， 上山一定没有问题的啦，只是它有没有 Response 了，对我来说。Sports mode entered. 7 Speed DCT 啊，这个换挡的话会比我们的国产品牌P 品牌来的更加极致一点点。我觉得很喜欢它的换挡。你看它的这个仪表上面呢，它会迟缓过它真正换挡的速度了。这是它的这个仪表的这个通病啦，它的特点。OK， 我切换到 Manual Mode， 长按这个 button， 现在是几号档？5号、4号。OK， 来我试看过这个弯，前面是一个麦花臣，后面是一个Multi-Link，多连杆的设计。在这么大车来讲，不给多连杆真的对不起啊。AC 关掉。有 Rev Match 哦，很棒。抓不住地哈，太有力了这辆车。啊，还有那个 ESC 限制我的动力哈，太有力了这辆车真的。
ESC 会介入到我，直到我植入之后，它才给我那个动力。推头很严重这辆车，因为它太重了。可是我们有多少个一家大小会这样子上山呢？只是偶尔呢，这辆车可以给到我们一点乐趣，这样子。有。这辆车轮胎如果再好一点就更加好哦。重点是它不是，尤其是这种半干半湿的地啊，它比较没有这么抓地耶，需要再好一点。可能我们后期车主自己换一个 PS5 US SUV， 可是刹车真的是很够用啊，这辆车。前面是一个 Twin Pod Calipers。地上这几天一直下雨哦，所以地上是湿的。这辆车的视野角度真的很棒，尤其是它的side mirror够大力，可以很清楚看到后面。这辆车，因为我是从 Omoda 5跳上来这辆车的，它的差别真的好大，有没有？一个2.0的波，一个才1.5的波，很大分别。我喜欢这个压响，自动升档，降档我来降，升档它来升。老实讲，这辆车 SUV 可以这样子过弯表现已经算很不错了，只是它侧倾会有点大啦哈。坐在我隔壁的就在那边左一下右一下晃哦。AC off。完胜很多这些国产品牌也好，什么品牌这种价位的车，这个动力，才160千就有这样的。我是希望还有换挡拨片啊，真的方便我做事。现在我的手一直要往这边掰。
一档。你知道吗？他在换挡的时候呢，有一种莫名好像我是在叫跌机，这样子。虽然那个声音不明显，但是就我很喜欢那种感觉。这个才是 DSG 该有的嘛，不是 DSG 吧 ？DCT P 品牌那边就少了这个感觉，真的。这个才叫乐趣，才叫反应速度、激情。地上还没有完全干，滑滑的。哇，这个塞有塞。我手好忙哦。这屁股就是很定的哈，完全就是跟着你要去哪里。因为毕竟都是一个屁股很重的车，这样，不要上屁股不听话要甩出去不会了，这种车。开一下天窗，我的镜子蒙了。哇 ，damn， 很晒。看到吗？也是带你工作，带你飞。这里很滑，很滑。拿着那个烟，拿这个烟这样子架车上杀一只手，帅吗？我问你帅吗？
一闻就是印尼烟的味道，走私烟。EAC 介入了之后，它很比较保护一点机制啊，因为毕竟我们是一个高车，所以 EAC 能够做到这么保护是难免的。Spin 哦，扭力过大 ，wheel spin， 而且现在地上不干。听讲它的引擎声浪会从 speaker 那边冒假了出来啊，是真的吗？可是我听到不是很大声啊，至少开着窗啊还是可以听到一点点，不懂是真的是引擎声的。OK 啦，这辆车云顶山路 best 哦，这样大辆车我要的动力都有了完了。降档，降了1号也完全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我对这个 Tiggo A Pro 的印象真的是非常的棒，除了它的车身重，还有那个侧倾比较多之外，因为有些人会问我了 ，Adrian 啊，我 Model 5 120千，我要不要加多一个40千，直接拿 Tiggo A Pro 会更好呢？我的答案是可以，因为这辆车真的是很好驾，可以去试一下那个车了。那我比较喜欢这辆车选调啦，我 Model 5比较软啊，所以上山的话那个侧倾比较严重一点。当然它是在市区驾驶还是高速的时候呢，它很舒服了。但是我是比较喜欢有这种路感的车，因为对我来讲呢，买车不是说配置是一切，配置是它的卖点啊。另外一家已经给你 ACC 啊，难道你不给咩？是不是？当然对我来讲，买车还是有一定的驾驶乐趣，那个才是最重要的。所以这辆车对是给到我驾驶乐趣。第一，它是 DCT， 它换挡的速度是比隔壁 P 牌的家来的更加的快，因为我还没有驾过那款车嘛，7人座的车。再好，它的5人座的车 SUV 都懂它的换挡的速度都是慢个半拍啊，那个是在让我不满意的事情。这辆车可以，它比较愿意降档，只要你少过4000转以下，它都可以让你降档。它的这个油门的反应呢是比隔壁家来的快，但是它的涡轮迟缓的情况呢会有一点点少许的，可能你在3000转的时候啊，你需要的提早把油门先踩下去啦。所以为什么它可以有256匹？因为可能是大turbo的关系，所以难免都会有 turbo lag 的一点情况。turbo 越大力 ，lag 的越够力。如果小力 turbo 的话，就没有什么太大动力，可是它至少是没有这样 lag 啦。这个方向盘呢是有重量可以切换的，可是当你去到 Sport Mode 的时候，它会比较重一点。我很喜欢呢，驾这么大辆车，方向盘不会很大力，刚刚好。然后它的转向呢，是让我容易去停车的时候去转的，转向幅度不需要太大，就这样子，它就自动打开那个360度的 camera。All right。打岔一下哦，刚刚我在高速上面越驾越少，忘记放那个音乐给你们听一下。这个8力的 Sony Premium 的喇叭比 Omoda 上面的来的棒很多啊。
誰沒有一些刻骨銘心事？誰能預計後果？誰沒有一些舊恨心魔？一點點無心錯。这辆车的轮胎已经在这里已经是发挥到极限了，因为你看啊，这个地上还没有完全干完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就是昨天晚上开始下雨，下到半夜才停。这样大辆车对于有人来说可能驾的有点压力，可是对于我这种已经驾习惯低segment的人呢，对我来讲是很容易而已啦，不会很难。这辆车的轴距明明比 X90来的短，然后比 X90来的窄一点点，可是它的样子看了很大辆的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是我的错觉还是什么呢？可是就是莫名的好看啊，越看越好看，前后的很好看。有些车是这样的哦，车头好看，车尾未必好看的哦。但是 Tiggo A Pro 给我的感觉就是帅气十足，时尚、成熟稳重，要动力有动力，要空间有空间，不错啦，这辆车。Not bad， 160千值不值得买？我说值得，要跟这辆车说拜拜了啦。的确是很好开的车，有点不舍得这辆车。好了，事隔了这么多天，下雨的就下雨，试不了车，拖到了今天我要还车了，我才成功的把它试到了云顶。影片就到此结束，如果想看我的影片的朋友们呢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打开小铃铛。我们下期的 POV 再见 ，Goodbye。